这个也是有考过的，土石流。土石流就是土石混着水一起往下流，有一些专家还去分土石的大小不同，还分什么泥流什么之类的，我们就不管，我们就是土石混着水一起往下流，我们就叫做土石流。像这个影片上所显示的，好，好，土石混着水一起往下流，就叫做土石流。土石流，然后呢，土石流会很多的灾害，它密度也不小，然后流速也不慢，往下冲会淹没，会撞击，把它破坏掉，然后呢，巴会造成很多的重大的灾害、伤害，人生命财产的损失啊。这个是桃枝台风过后的竹山的土石流啊，淹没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电塔被弄断，电塔被弄断，倒塌了。OK， 然后这里有个神奇的房子，就是被土石流冲到这里来啊，应该不会有人在河床中间盖这个房子吧？啊，被土石流冲过来，房子搬家了。OK， 好。然后呢，还有生命的损失。这是一个小女生的手，救援员把她从土石流里面挖出来。那当时所拍的照片，拍的照片。所以土石流会造成生命财产的很多的损失。好，为什么会有土石流呢？为什么会有土石流呢？土石流，土石混着水一起往下流。水要怎样？要有水，要有土，还要怎样？汇流。好，土石流，土石混着水一起往下流，所以必须要有水，要有土，而且要汇流，那才会有土石流。所以要有够多的水，要有大量的土，还有一个适当可以让它流动的坡度，这样才会构成土石流。啊，土石流形成的条件要有土，要有水，要汇流。啊，要有土，要有水，要汇流，才会形成所谓的土石流。土石流 ，OK。好，我们就来说一下，第一个要有水，水怎么来的？下大雨，大量雨水下来，而且下大雨会使得土体重量增加。前面讲山崩说过的，下滑力会增加，岩层润滑，摩擦力会减少，就更容易有流动的现象。所以好雨发生，要预慎防土石流。好，那谁会有下大雨啊？谁有机会下大雨啊？我们前面教过了嘛，梅雨跟台风嘛，所以台风来的时候，常常会告诉你会有土石流。要有土，土的来源有几种，一个是我本身的地层就有含有很多的砾石啊，这些东西，像三义火焰山那边，所以以前有人会去那里发财，台风过后留下很多土石，人会采砂石，然后可以来赚钱，但现在不准了。还不准 ，OK， 好，采砂石来，还有是山崩地震所搬回来的九桃，我们有强烈的风化作用，产生很多九桃，然后还有就是人为开发不当，好久以前曾经发生过一次土石流，人家又说这怪，当初在盖新中横公路的时候，挖下来的土石没有运下山，直接丢到河谷中。后来就整个就冲下来，造成他们的土石流的土石诸如此类的，还有上一次土石流的土石变成下一次土石流的来源，啊，下一次土石流的来源，这都是土石的来源，土石的来源。OK， 再来要汇流，要有一个坡度，然后这上面的图上有写成发生区、流动区跟堆积区，等一下影片也会有个影片。有提到它，你也不用管，
那上面有个数字，你也不用背，堆积区、流动区你都不用背，每个版本写的也不太一样，不太一样，但就是要有一个适当的坡度，让它能可以流动，它才会有汇流。好，哪一版本写的跟我们康健版有写的不一样，所以你也不用背，反正就是要有适当的坡度。但有一件事，有人考过问过你们的学长，以前考复习考试的时候，有人考过这个。太陡反而不会有土石流，为什么？如果你从头到尾都很陡，土石都会往下掉，这就没有土石堆积嘛。那没有土堆积，那就不会有土石流嘛。所以如果你从头到尾都很陡的，那里反而不会有土石流，因为没有土石堆积的关系。所以要有个适当的坡度，好，发生区平一点，流动区陡一点，堆积区又平一点，像这样子。OK， 这个知道就可以了。所以了解一下会发生土石流的三个条件：要有土，要有水，要汇流。要有土，要有水，要汇流，要土石流。OK。